大家好，我是查米。今天是2022年7月11号，周一。现在是下午的6点半，室外的温度19摄氏度。天气呢，今天也是一个很好的天气啊，大晴天。哈利法克斯呢，今年呢，我们就明显的感觉到，早晚的温差还是比较大的。在夏天的时候，早晨的时候只有11、2度，就是凌晨的时候，因为我们这几天去钓鱼嘛，3点多钟起来就是11、2度，还是特别冷的。然后到了午后的时候呢，就27、8度，就是特别热的，太阳底下灯根本待不住的。这几天都没有更新视频，就是因为应该说有3、4天吧，就是白天就凌晨就去钓鱼，然后上午就是睡回笼觉，下午呢就整理这些东西啊，新家里面的东西，大家看一下。我前段时间不是冲洗了这个地板嘛，它原来的地板上就生青苔，全部冲洗好了以后呢，我今天呢，也特意就是没有去民宿那边搞卫生，就是米茶跟小朋友去的，我就把这里面拖街全部把它，搞好了，这个地面就是全部刷了层油漆上去，就是防水漆。现在呢就全部去告一段落了，前院的，大家就跟着我这段时间的视频和照片。一起来看看这几天我们的生活吧。刚刚在下面整理东西，突然间想去钓下鱿鱼，其实呢也想去过海边待一待吧。今年还没有开始去海边钓鱼呢。现在天气又突然放晴了，特别好。好的。开了20多分钟车，我终于来到了这个公共码头。这个公共码头在3号公路的旁边。我记得我以前的视频中给大家分享过这个码头。这个码头呢，有我很好的加拿大的一个关于海洋省的一个回忆。因为当时我刚过来这边的时候呢，语言学校呢，还没有开课，然后我也没有找到工作，所以说呢，我时常独自一人开车就来到这边钓鱼，或者是闲逛。满满的加拿大的一个回忆，而且特别好的一个回忆，所以说我很乐意来这里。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些指示牌啊，都是在任何的公共场所上面，它都会有一些提示的。大家一定要遵守这些相关的规程，才会玩的比较就合法合规，自己也会比较开心嘛。另外呢，也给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不管你去任何一个地方去游玩，最好呢习惯性的先在地图上面去搜索一下，它会给到你一个提示，就跟我今天一样，过来这个码头的时候呢，我就是用地图嘛去标注了这个点，标注这个点以后，它马上就提示我这个点呢8点钟就是关门的。因为前2年我2019年、2020年过来的时候，我知道这个点是10点钟关门的。但是现在就是8点钟就已经关门了。我虽然说知道我过来这里就是这个码头就会已经关闭嘛，但是我真的特别享受这种就是很安静的去看海、看日落啊，这种感觉是特别特别的舒服。大家看见了远处的那个垃圾桶，然后还有野餐的这些桌子，然后这边还有观景的这些椅子。其实呢，自驾开车出游的最好的就是遇见风景就随处一趴车，然后就是可以喝茶看海。现在是早晨的4点多钟，不到5点钟。大家看到这个小伙子嘛，他是我们中国的一个同胞，他现在已经就是满载而归了，把一个冰桶全部吊满了这个鱿鱼。我也想不到自己呢会不经意间就熬了一个通宵。我昨天晚上呢应该是10点钟到了这个码头，因为12点钟的潮水，然后呢整个钓鱼的氛围会比较好，因为不是周末嘛，所以说大家都是真的是狂热的一个爱好者才会在这边钓鱼，不是讲娱乐性质的，所以说整个氛围比较好，我就一直就是干到现在，待会就准备回去了。
我现在是在回家的路上，这个码头到我们家里面只要10多分钟吧，因为要赶紧回去睡一觉，睡一觉以后11点钟还要去搞卫生呢。好吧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分享这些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